大家好，九月的美乐家，我们要给你最浪漫的满室芳香，迫不及待想要和你分享全新形象的纯植精油，还有水贝娜这个月推出限量的彩妆品，非常适合想要抓住众人目光留下好印象的你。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终于开学了，度过最漫长的暑假，家长们一定比孩子还要期待今天的到来吧。可是我们又担心孩子的保护力不够怎么办呢？来，一起来美乐家，让我们用营养保护我们的孩子，叮咛随时戴好口罩，勤洗手哦。九月最开心的事就是我们要和你一起感受全新形象的纯植精油，给你全新的体验。过去如果你是一个仰赖美乐家茶树精油的强大效用的人，现在你绝对会爱上纯植精油系列的。你是不是也和我一样，在来美乐家之前完全搞不懂精油？我们无法想象香氛除了闻扩香，竟然还可以对身心有益有帮助，这只有从植物来源直接萃取的精油才做得到。美乐家的纯植精油就是给你单一纯净的好精油，我们不需要营造神秘感，我们使用很简单轻松就可以融入你的生活，这就是我们要给你的纯净品质，而且透明化。更棒的是，在九月份我们新推出精油快分享系列，这是我们专门要给渴望方便及时体验的生活应用复方精油。我们新上市了两支精油棒，有活力满满精油棒和好梦甜甜精油棒这两种选择，相信一上市一定会造成轰动的，因为它拥有独特的香气，独特的成分，绝对会让你喜欢。你还记得美乐家的信念吗？我们要求从产地直接把产品送到你的手上，所以我们的精油拥有高品质，而且价格绝对合理，这是我们所坚持的。所以从今天起，纯植精油价格全面调降，又给你一个爱上纯植精油的好理由吧。我们要如何分享美乐家的产品呢？带你开箱绝对是最棒的方式，先了解自己的问题在哪里，再跟着美乐家的营养一步一步解决长久的困扰，很快的我们就可以迈向小一号，而且拥有健康和窈窕的曲线。这个月也有水贝娜的新品限定，让你跟上今年秋冬的流行，掌握眼妆焦点，用柔和和大胆的色调搭配，让你即使戴着口罩都能够在人群中脱颖而出哦。全新的新会员迎宾礼出来了，眼尖的朋友们，有没有发现送给新入会的第二到第九个月新伙伴，我们的好礼价值更高了呢？我们就是要送上明星产品，才能展现我们美乐家满满的诚意。更棒的是，我们还特地准备了影片，要让新会员轻松看，快速明了我们的产品。